就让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欢迎杜新田。来，我们热情的掌声欢迎我们的新田。哇，好漂亮，来喽。Hello， 现场朋友大家好。好，带来第一首轻快的歌曲《心灰灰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爱着你无法度，人讲感情会落歹念头，一支草一条路，以为乌白母嘛无徛错，只要思念思念你，我甜也甜蜜蜜，你来牵我的手摸摸，甲你黏啊黏甜甜，我飞也飞上天。轻快的心灰灰送给大家，所有现场朋友大家好，我是杜新田。对，今天非常开心呢，能够一起参与这个这么盛大的一个晚会。那在这边呢，希望关圣帝君可以保佑大家一切都平安健康，赚大钱。那也预祝大家有美好的一个夜晚。对，好的，那继续呢要带来的也是一首轻快的，但是是华语歌曲《浪漫来袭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哇，不一样的音乐曲风，欢迎大家再度来欣赏，来自我们音乐甜心新田的歌声，来喽。哟，如果我早一夜不会看见那颗流星，如果再慢一秒不会再计较和你相遇，爱的出现一点都不讲理，玫瑰花一瞬间开满了大地，到底直到心在动摇，丘比特在微笑。哦，爱，水中直觉，水中气味，水中沦陷。哦，爱，像时刻随时启动，挡不了。歌浪漫来袭，脸颊在燃烧。当你给我第一手，独家拥抱，我的心蹦蹦蹦蹦蹦跳，啊蹦蹦蹦蹦蹦。如果可以，我也不想每天这么想你，而不是电影，却比电影更有戏剧性。你就在我需要的时候。
是否爱你，在每期音乐里对你动了心，我在远方下披上了你的外套，也在你怀里看见幸福的一角、oh, 爱在你的双眼，在你的指尖，在你的一切、oh, 爱小时刻随时激动我心跳，被冲着空间怪这每天，也不问我要不要当浪漫来袭脸颊在燃烧，当你给我想不到的各种美好，我的心蹦蹦蹦蹦蹦跳啊，蹦蹦蹦蹦蹦，只为你蹦蹦蹦蹦蹦跳。啊，蹦蹦蹦蹦蹦，哦，等浪漫来袭，出现主角，当你给我想不到的各种美好，我的心蹦蹦蹦蹦蹦跳。啊，蹦蹦蹦蹦蹦，为了你蹦蹦蹦蹦蹦跳。啊，蹦蹦蹦蹦蹦。送给大家，好好听哦。Hello， 两位听的主持人，哎，我不敢跟他站太近。对，我们原啊，我们两个，我们后退一点。我们两个刚刚发生什么事？一样就一样，我们后这么瘦，后退几步就一样瘦了。对对对，我们说我们两个要站远一点啊。不行啊，太远了，太远了。这个画面不大协调。哇，好漂亮哦。啊，这是我们的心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杜心田。哎，其实我知道我们心田，你都唱闽南语歌比较多，对不对？其实我。两种语言都有唱，都可以唱。因为其实我一刚开始的专辑是发华语专辑，华语专辑，然后就是尝试的台语，对，没错，是跟萧煌奇一样嘞哈，今天跟歌王一样，就是国语歌有唱，台语歌也有唱，对，现在越来越多这种双声带的歌手，对，双声带了，就会让大家听到，哎呦，一样的歌手，然后唱了国语歌跟台语歌的诠释方式是不大相同的，所以刚刚我们听到这个心田的两首歌，就让我们觉得哇，风格完全不同，可是都比较可爱。爱啦，对呀，甜甜的小女生的那种感觉，而且都大家都有听过的，而且还有粉丝呢。什么时候来的呢？这两位粉丝姐姐们，你们有吃饱吗？还自备道具，还有 T 恤嘞，哈，那这是铁粉的啦，是。知道我们心田要来特别来看他，对不对？歌声好棒哦。我们刚刚在资料上面有看到，我们心田其实唱红了很多的，讲了连续剧的主题歌，对，偶像剧的主题歌曲，哎，真的是不得了，小小的女生。当然了，因为我知道他那个心田，你也是小的时候，哦，对，从小就歌唱比赛，而且他的比赛经验哦，非常丰富，不止台湾。比哈，国外也去比，大陆也去比，马来西亚都有了哈，马来西亚也有啊，对对，马来西亚的朋友也来，我他有去马来西亚比赛，就是那里。马来西亚的朋友，对，你看，所以你看，我们新年代对一下的歌唱的这个演绎啊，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优秀啦，很优秀、很认真的一个女孩子，真的，而且受到我们演艺圈的一些大哥们对很喜爱耶，真的，又有气质又漂亮又会唱歌，哇，这个实力真的不在话下啦。那我要插播一下，插播一下，插播一下，那很久了，要插播一下哈，来跟我们现场所有的贵宾啊，来做个报告，我们现场有三台车辆，三
架沙袋哈，沙袋哈，来我们 RC 力3152，我们 Toyota 的车子哈，麻烦移动一下，以及呢我们的5916 RH 以及呢我们的 BRT 8211。8211，来这三台车的车主，麻烦挪一下你的爱车，谢谢你的配合。啊，一讲又拿出来了，你看看，我们甜心女生，对，这个道具自费的，自己花钱，当然是要展现一下。我跟你讲，超级粉丝就是这样，有的呢都还自带椅子来坐，哎，真的假的？哦，那是真的很专业，小板凳，对。那像我们这个甜心女生哈，这歌声这么棒，要不要继续为大家带歌曲呢？当然，继续呢。要带来一首比较再更热闹、再更嗨的摇滚，真的吗？大家可以跟你一起来吗？一定可以，可以。我们吉他手老师在那边哈，等很久了。吉他手老师，你想发挥一下，想要出来一起独秀 solo 一下吗？发挥一下。我们常常碰面啊。对对对，要知道你要唱这首歌哦，哎，特别很开心呢哦，终于有他亮相的时候，待会导播那个我们吉他手老师稍微导播 take 一下啦，对对对，给我们老师几个镜头，热情的歌曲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，欢迎心里欢迎。心里没有他，来喽！现场的朋友，双手可以借给我吗？一起来！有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，我的眼睛为了你看，我的眉毛为了你画。是为了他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心意并不假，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。我心里没有他。自从那日送走你回老家那一天，不是我把自己和自己骂，只怪我当时没有把你留下。你把心来换，让你看上一个明白，我的心里可有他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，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，我心里没有他。不是我把自己和自己骂，只怪我当时没有把你留下。对着你把心来换啊，让你看上一个明白，我的心里可有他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你要相信我的情意并不假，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再叫我牵挂，我心里没有他。只有你才是我梦想，只有你才叫我牵挂，我心里没有他。谢谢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OK，
面，谢谢，谢谢。那在这边祝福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夜晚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谢谢，感谢我们甜心女生杜希甜带给大家的一连串好歌，然后热情的音乐也能够让我们现场气氛更加的热闹哦。